你们做完了吗？然后完成了，完成了。那我想问问你，你说，你问。阿福问完回来跟我讲，就说话有很多种形式。你这是？我要让一个人对我说出一场脏话。说什么？我要让一个人对我说一句话。它是固定的一句话是吧？你是白板吧？你不是，你不是固定的话吗？我不是固定的话。你怎么会不是固定的话呢？变数是什么呢？我是看心情，我自定义题目。我觉得汤姐这是白板，不可能。为什么汤姐是白板？他说你是说话吧，我说是我说话，就是他已经问到很细节了，就是要问这个话是什么样子，还说不出自己来是吧？不对，我觉得蒲熠星跟我不是一个阵营的，小齐。那你就是第三方阵营了，白板吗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一，你硬生生把自己搞边缘了，你知道。我真的不是，你真的成长了，九州。不是，九州真的长大了。换第二季的他，他现在已经开始说，我脑子不好。哎呀，我晕了。你说谎了？不是，我真没说谎。但你现在面不改色心不跳的，你真的长大了。我感觉他在 CPU 你不要 KTV 我啊。